口干不欲饮的表现。另外，舌质淡红，抬头略厚，综合分析，这属于典型的风邪犯肺、气滞痰阻的风效症型。针对这个病人的情况，具体方药就给他用到了紫菀、前胡、制麻黄、枸杞、苏子、苏叶、五味子等中药，辨证加减。因为病人咳喘日久，肺肾已虚，所以在宣肺的同时，也要注重敛肺降气，标本兼顾，整体综合调理。病人用药第10天就有好转，说哮喘发作时短时间内就自行缓解。病人说这次终于有治疗下去的信心。身为医生，能看到病人逐步摆脱病痛，我也真的很欣慰。如果你也有哮喘的困扰，也可以留言，我来帮你